一道黑影从水下闪过，掠过尼斯湖的湖面，带起一阵涟漪。夜半的尼斯湖，湖水在寂静中泛起微弱的波动，庞浮湖底的神秘生物即将探出水面。在这静谧的夜晚，一对喝醉的情侣搭乘着小船穿越湖面，船尾泛起微光。当他们靠近湖中心时，忽然湖水下方传来隐隐的低沉声响，让两人顿时警觉。突然，一阵巨大的黑影从湖底涌现而出，如同一条巨大的水蛇，黑暗中的它显得威猛而神秘。情侣俩被这突如其来的景象吓得目瞪口呆，他们的小船在黑影的震慑下摇摆不定，水下的巨大黑影在月光的映照下闪现着神秘的光芒，让情侣俩的心跳急促。湖水中的巨大黑影在水花的掩映下，似乎对这突如其来的船只产生了兴趣，轻轻地环绕着小船。情侣俩感受到湖水急速的波动，心中的惊惧也愈发激烈。在这震撼的时刻，他们意识到自己正在亲身经历尼斯湖水怪的存在。湖水中的神秘生物似乎没有敌意，只是在展现自己的存在，将尼斯湖的神秘传说活现眼前。情侣俩的兴奋和惊吓交织在一起，但半晌之后，水面却寂静无声。回到岸上后，情侣俩慌乱地逃回家中，彼此交换着惊恐的目光。整夜的惊险经历让他们不禁怀疑自己的眼睛和理智。隔天，他们决定勇敢地分享他们在尼斯湖所见的一切，希望能够找到相信的人。然而，他们的故事再次遭到当地居民的嘲笑和不信任。朋友和邻居疑惑的眼神看着他们，有人甚至怀疑他们是否吸食了什么奇异的草药。情侣俩感到极度的孤立，沮丧地发现，似乎没有人能理解他们所经历的惊奇。然而，他们的目光忽然间落在当地贩卖最大水怪纪念商品的夫妇身上。这对夫妇平日里总是笑脸迎人，经营着一家小小的水怪纪念品商店。但在那一刻，情侣俩突然间注意到夫妇俩的脸上闪过一丝慌乱的神情，似乎在他们分享水怪遭遇时，夫妇两人心中有所惊讶。你们在卖的这些纪念品，难道不是假的吗？男孩突然问道。夫妇俩僵住且眼神避开后，突然间找了个充满的借口，把情侣打发走。他们声称店内有事需要处理，以迅速结束这段尴尬的对话。男孩感受到一丝不寻常，但也无法追问更多。男孩也开始发现，当地居民可能因为害怕被外界讥笑而不敢承认水怪的存在，这让他下定决心要揭开尼斯湖水怪的真相，并证明他所经历的并非虚构。他展开了一场深入的调查，准备挖掘更多隐藏在湖中的秘密。